本短片为观影后的重雷心得，会有很多的剧透内容，请大家斟酌观赏。美国犯罪末日，政府祭出对抗罪犯的终极绝招。 Netflix 线上备受瞩目，改编自同名图像小说作品，蠢蠢欲动，上演惊天动地的世纪大劫案。一起来看看真的会变成男主角的最后一天吗？放了不少心思在开发新电影的 Netflix， 在今年疫情肆虐的情况之下，不上电影院也可以在家享受新电影，算是为 Netflix 大大增加不少的用户，有不少新片也是值得大家可以来关注一下。然后继大家喜爱的雷神主演今天营救，有兴趣的人可以参考右上角的连结过去，被视为也是潜力十足暴力动作的电影作品，是改编自里克雷蒙德与格雷托奇尼所创作，一个图像小说的系列，也可说是漫画，在电影的开始就相当有漫画风格。先是看到艾格拉米瑞兹饰演的布瑞克一段自白，说了买柴油来烧人作为开场，而不只是这位倒霉的老兄看到镜头慢慢拉远之后，才发现布瑞克已经是挂掉他们这边一整帮的同伙。 The world is in chaos。 布瑞克一个人画面带过被挂光的一帮人，还有一整个被砸得稀烂的房间。电影先以布瑞克暴力血腥的寻仇报复行动来点出了主角布瑞克冷酷的形象，也看到了被设定为混乱脱去这一个位于美加边境动荡不安的美国城市，还有大环境背景预计将会有大事件要发生，即将推出的 API 所谓的美国和平计划，导致大家现在都是自顾不暇，社会乱七八糟的，真的有跟最近的美国很像哦。然后剧情在倒数了他们一年前的光景，瑞克有个小团体，包括他的亲弟弟洛瑞，他们做一些响银行打劫来过生活之外，还要缴一些钱给大黑帮杜穆瓦家族。当然布瑞克不喜欢这样的状况，而更糟糕的是刚刚提过的 API 是激化了大家的争论，坏蛋也开始人人自危，美国政府研发出一种讯号会瘫痪罪犯，使得想做坏事的坏人会因为讯号而动弹不得。 Criminals We run these streets But the government was about to fight back 20 seconds。布瑞克他们是在六个月前的一次行动首次遭遇到这样的讯号的威力，那时候是抢劫的过程中，外面就有人发动讯号来试验效果，当时布瑞克他们就马上头痛全身不能动的，后来只好大家匆匆忙忙地撤退。而现在 API 已经正式要上路执行了，所以为了自保，布瑞克开始把钱藏起来，准备了一些资本要偷渡溜到加拿大去，但却是在此时得知在监狱服刑的洛瑞挂掉，然后又是被底下一个弟兄强力敌给出卖了，所以那就看到一开场的逼问线索，接着是一系列的行动，也过了那位出卖他的强尼迪。 That signal freezes you. It stops you from doing anything illegal.原作画面就已经是充满的视觉的冲击性，就像是教材有逼供的手法，在电影里一开场表现的这一幕场景还是有一些有别原作的剧情，而整个剧情桥段中的布置场面以电影格局来呈现，会有让人更 shock 的感觉。也在时间剩不到六天就要正式执行 API 接续了清理门户之后，遭受到背叛失去所挚爱的亲人，其实布瑞克变得是生活没重心，心灰意冷的，还跑去跟药童买了强力药效的胶囊，似乎就有着意味布瑞克有点想不开。然后这时候女主角就像是发着光那样，安娜布鲁斯特饰演谢比尔走进了同一家酒吧，吸引到了布瑞克的注意，但也不仅是一段天雷勾动地火靠在厕所墙壁上半是干柴烈火而已，随之而来则是一连串阴谋诡计登场咯。 What the fuck are you? They use the signal to kill your brother. I want to use it to steal their money. Say Brick, you a man who can help me steal $30 million?看起来是一副不正经的公子哥儿，竟然接着出现在酒吧。由麦克比特饰演的凯文说要来找布瑞克，并提到了要提供一个为洛瑞报仇的机会。而刚刚才认识、刚来过一发的小妞，竟然还是这位凯文口中说的未婚妻哩，所以有点被晃点感觉，不知道对方底气，自己又很怕，不知道何方神圣的女主角。布瑞克跟着凯文回到他们废弃大楼住处，然后凯文说明了他的计划，说嗨路，并利用 API 开始转换执行的空档，来抢劫橙色印钞厂，再逃到加拿大。也解释了他与洛瑞在监狱中认识的一些经过，但布瑞克戒心还是很重，自己也多花一些时间来调查他们两个人。 Because your brother thought you were. What about the girl? You ever hear that expression? Behind every great man is a woman. I'm just a girl who likes fast cars and big numbers.
这部剧情主要就是夹在 API 讯号将开始要执行，策划了要抢印钞厂的世纪抢案，布瑞克、谢尔比与凯文卷入三人行三角恋，还有随之而来黑帮间的黑吃黑、人性险恶等等的，来就是出一部，正如标题就暗示了会是美国犯罪的末日，这样下场可能会是壮烈的一首反英雄挽歌。不过如果要说的话，包括布瑞克调查这对危险情侣的嫡系，答应的要一起行动，三个人开始组团队，各项的准备工作，中间铺陈的剧情是比较偏剧情片属性，可能会让大家觉得比较乏一点，但穿插期间有不少音乐歌曲还是相当不错，搭配了有颓废犯罪暗黑风与影像相呼应，衬托出相当有气氛的格调。Your angle. In the light of the signal, cops turn in all the weapons. One thing you're gonna learn about me is that I'm all about.理论上，如果是我安排的话，新制度上路理应来说应该有相配合的过渡措施，像这段期间应该就是要更加强警备武力来防止任何突发事件发生的。不过像剧里面就是会有刻意安排的破口，竟然说了新制度上路后马上切换大部分城市警察就交出武器，改换成一个都还不确定是否可以平稳执行的系统来掌控执行整个城市的维安工作。但毕竟就是有破口才会有冲突的可能，就是有大冲突电影才会好看哦。原本三个人像谢尔比着手在软体骇入方面准备印制假钞的工作，布雷克说了他要主导整个计划的规划与安排，凯文则安排要取得炸弹来炸金库，再加上了布雷克找来一个好朋友罗斯来当车手。 Timing. You can have money, but when you pull off the last crime in American history, that's legacy. So you want revenge?巨变的大环境底下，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苦衷与秘密，在原著方面有表现了更多这部分的细节，而在电影中则是集中在男女主角，像是女主角谢尔比有一个妹妹，因为被 FBI 拿她妹妹作为威胁，所以不得已是透露他们抢钱的计划，要配合他们来出卖凯文，然后凯文老爸竟然就是杜穆瓦的老大，不过由于想要出名又跟老爸不和，也是被老爸陷害被抓去关，所以趁这机会来到老爸的庄园，在一言不合之下出手挂掉老爸，也是由老爸弹药库拿到了要炸金库的弹头。另外想要抢钱印钞厂的关键，布瑞克假装刚在 API 执行之前申请要来大批换新钞，但其实是要利用机会可以开车进入印钞厂。 I want legacy. We're all hurt, the ones who try and love us.美国犯罪的末日的导演是奥利维尔·米加顿，而导演前两部爱看动作片的应该都有看过，就是地表最强老爸卖命演出的后面两集《极客救援2》《极客救援3》，所以说延续了导演向他走的动作片格局，故事铺陈到越后面越有展现了剧情的戏剧张力，包括了杜牧瓦黑帮手下跑来追杀他们，开场其实没被烧死老兄，跑来也要烧死布瑞克，后面有展现的各种急迫又触目惊心的桥段，不过布瑞克命大被罗斯给救了，即使大家都受了一点伤，但还是集结赶在 API 讯号正式放送之下，兵分三路，谢尔比混进发送讯号的基地乱搞，而其他三个男生则是分成两台车进入印钞厂。只是大家能够顺利抢劫到白花花的美钞吗？能够顺利再脱逃加拿大吗？下一段预告之后将来介绍最后结局，如果还没有看过电影或想保点神秘感的人，建议看到这里就好咯。 Like one of us is gonna take a bullet tonight.印钞厂例行会将作废的旧钞运出销毁，所以罗斯挟持运钞车进到里面，而布雷克开另一台车，凯文躲在车里，以旧钞交换的名义也进到印钞厂里面，然后在主管发现是假钞发动攻击之际，布雷克已经开车躲到货梯并随之下到了底下，又加上印钞厂笨到想要将他们两个困在金库，却没有想到已经准备炸弹要炸开另一边金属门，所以同时在讯号开始发送，而谢尔比在另一边搞乱了讯号发送，凯文安装好炸弹炸开金库通道另一边的门，并配合了已经在另一边等很久的罗斯，三个男生清空金库的钞票开始撤退，只不过计划里面有鬼，凯文在跑路的中途出手开枪挂掉罗斯，布雷克也被凯文打成重伤，然后凯文才透露他整个真正的意图，在监狱受到讯号煎熬压迫的凯文最后挂掉洛瑞，其实已经被虐待到不受到讯号影响，变得是更冷血，更是不在乎这所有的一切，然而殊不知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黑暗中凯文反倒是被跟踪而来的 FBI 的人挂掉了。You go first.
总结看来，用了美国犯罪末日的主题概念，对比原作有表现出冲击人性丑陋与炎凉事态，像是 FBI 人因操场主管或是发送塔的人，更是对比强调出执法机关的官僚黑暗面，以及平常民众为了求生存铤而走险的，并且是在倒数计时的到来，再再凸显了一些的荒谬。像是里面原本以为没什么的警察说也，其实内心有某种暴力倾向。至于安装镜片是在于可以免疫于讯号，但看到在与谢尔比冲突之中还是爆发出来，最后也在混乱之中意外被挂掉。而种种无奈更是表现在布瑞克与谢尔比身上，两个人之间是有了真爱，即使布瑞克受了重伤，但却是吃了胶囊硬撑，开了卡车冲到讯号塔底下救出了谢尔比。两个人在一路冲过了边界，来到了加拿大。不过布瑞克没撑下来，后来还是挂掉了。所以在最后是看到了谢尔比带了洛瑞骨灰，并将洛瑞骨灰撒在加拿大的湖水里面，算是完成了布瑞克的遗愿。虽然谢尔比最后有跟妹妹在一起了，但整部电影看下来还是给人一种满满的遗憾。总之传达了动荡社会下的许多无限感慨，恰巧联想到了发生在美国最近的一些事件，也希望都可以静下心来，好好为对方处境来思考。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平安安，世界都可以和平哦。以上就是我的介绍，如果觉得不错，可以在下面帮我按个赞。如果喜欢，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有什么想法，大家也可以一起来讨论电影哦。那就先这样咯，拜。